10月16日下午，香港特区行政长官林郑月娥出席施政报告记者会。林郑月娥表示，新一份施政报告聚焦房屋及土地供应问题，政府运用收回土地条例和其他适用条例来增加可建屋的土地，未来五年已知会收回的私人土地超过400公顷，远多于过去五年收回的20公顷，达到20多倍。他形容收回土地条例是把尚方宝剑。大家都可能记得官方过往的解说，就是没有经过详细的新发展区的规划，或者不是一个特定的政府工程项目，我们都是因为担心有一些法律的行动，一些司法的挑战，而是没有采用这个收回土地条例这一把尚方宝剑。今日我们突破思维，为了令到土地为民所用，我们将会经过规划之后，用土地收回条例，用收回土地条例去收回这些私人拥有的土地，作100%的公营房屋发展。林郑月娥表示，香港经济已经出现下滑迹象，2020年政府不会有派钱措施，但在财政紧缩情况下，特区政府会善用每一分财政资金，不辜负市民期望。因为我们进入了一个会经济逆转，在经济逆转的情形之下，政府的收入一定是有所下降，而市民对于政府要做的事呢，期望也都会上升。所以在这个时候是要保留我们一定的实力和财力，可以应对未来不确定的环境。所以今次的施政报告呢，并没有一些什么派遣的措施，每一个措施呢都是按住市民的需要，在我们能力可以应付的范围之内呢，为市民提供的。林郑月娥在会上承诺会以最大决心继续服务香港，并表示特区政府一定会在未来止暴制乱，恢复香港社会法治。所以我也都是以最大的决心就继续在这里服务香港，希望不但只透过这个施政报告，也都透过我刚才讲了在未来在施政方面的风格，去愿意聆听，去多互动，亦都不要将我们自己的想法过早来到去加诸于社会，就一定是这样做，能够可以将香港带出这个困局。这个是我对香港这个我土生土长的地方的一个的承诺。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。